嗨，大家好，最近我非常喜欢这种混血装，看到网上一些混血的小哥哥小姐姐，我心里就痒痒，也太好看了吧。因为我的面部也是非常立体的嘛，所以我感觉是不是我也可以画一个这样的妆容，所以这就是画完之后的效果啦。如果你想学习今天的妆容，那么就接着往下看吧。因为这次妆感的需要，我带了一款绿色的美瞳，也是那种14.2毫米的。现在来做一下妆前的补水保湿，粉底的话我还是打算和定妆喷雾混合使用。这次的妆容重点集中在眼妆还有五官的轮廓部位，所以其他地方我就快速的带一下吧。眉毛我先用深色的眼影打一个轮廓，眉形也不会画得很直，是这种稍微挑一点的眉形。眼影我先选择棕色进行打底，打的范围就是在眼部轮廓的位置，加深一下眼眶的凹陷，当然下眼眶位置也是不能忘记的。接着在上眼皮的位置再混合一点金色的眼影，就是用金色的眼影再叠加一层，然后在眼中还有眼头增加一点亮色。接着再蘸取深色的眼影加深眼尾，接着内眼角再用刚才的亮色进行提亮。用棕色眼线笔来描一下上眼线，眼尾的眼线可以拉出来加粗，眼尾的小尾巴稍微往上挑一点，然后继续用刚才的深色眼影来叠加到刚才上眼线的部位。余粉再带一点下眼线。现在先来做修容，一会儿再来弄睫毛。这个混血妆的鼻梁阴影就要明显一点了，所以我会稍微加重一点。睫毛要稍微把它加的翘一点，但是也不能翘得太夸张了，因为一会儿也要贴假睫毛。稍微加起来一点就行。假睫毛我选择的是这种透明梗的，这种透明梗的好处就在于它自然无痕。然后来刷点睫毛膏，让真睫毛和假睫毛稍微贴合一点，下睫毛也刷一点，不过我的下睫毛非常小，可能看得不是很清楚。现在用遮瑕来提亮一下眉弓骨的位置，接着就开始刷一点面部的阴影，骨沟的这个位置一定要打得非常的明显，这样面部也会看得比较立体。我选择一个紫色的腮红，也是按斜方向打在阴影的上方，这样可以稍微修饰一下脸型。
然后在我的下巴尖这里稍微上点高光，鼻尖也稍微来一点，还有颧骨这里，最后我选了一个橘色的唇釉。今天这个妆容吧，我也没想到画完之后会这个样子。其实它还是有一点那种英伦的混血感，也可能是和我今天的穿搭有点关系。总之吧，这个妆容我感觉不管是男生还是女生都挺合适的，因为我是男生嘛，画出来的效果就是这个样子的。我不知道女生画出来是什么感觉，毕竟女生的面部线条会比较柔和，可能会比我画出来的效果更好一点。说不定画完之后你就是那种英伦小正太。如果你想学习今天的妆容的话，请务必把这条视频加入到你的收藏夹里。本期的内容也就到这里啦，如果你们还想看我画更多的妆容，请在评论里告诉我，有机会的话我一定会尝试的。就这样啦，拜拜。